有鸟的都知道，保持干净和卫生才能找到异性。作为一只有洁癖的雄性天堂鸟，为了求偶，它将清洁工作做到了极致，一切都必须光鲜亮丽，地上甚至不能有一片树叶，因为接下来它就要上才艺了。Whiny, I love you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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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I love you. Whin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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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 whiny, 你。我们来，我们来，我们叫一声，我们来，我们叫，不要皱着眉。我们来，我们来，我们叫一声，和你哦叫一声，让我来对你，对你，对你，对你欢乐情。苦练2年半，只为找个对象共患难。可惜林子大了，什么鸟都有，爱他的鸟却一只没有。而距离他仅2480公里的老表，雄性斑大庭鸟却是人间清醒。要想找对象，彩礼和房子都得准备上。为此他全年无休，四处收集螺壳和骨头当作彩礼，并且利用树枝搭建了一座精美的凉亭当成婚房。一切都准备就绪，此鸟们却都成了不婚主义，因为他们所处的区域已经3年没下雨了，干旱导致食物短缺，此鸟便会拒绝找对象，并停止繁衍。老表是盼星星盼月亮，甚至盼法师，祈求天降甘霖，滋润他饥渴的内心，可惜并没什么鸟用。生活还得继续，内卷永不停息。这天，他依旧如往常一般出门搜刮彩礼，隔壁老王则乘虚而入，窥探老表的实力。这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这边的条件比自己好太多，嫉妒使他面目全非，得不到就毁掉。他开启了拆家模式。与其提升自己，不如诋毁别人。临走之前，他还将老表的镇巢之宝给顺走了。而回到家的老表似乎不敢相信眼前的事实。瞧瞧，这是人干的事吗？这满地的狼藉令他怒发冲冠，一怒之下，他怒了一下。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！到底是哪个小可爱？要是让他当面带到，一定好好捂他一下。